周末期间，中国和菲律宾在南海又撞船了，飞船被撞出一个大窟窿，菲律宾方面委屈的不行，美日欧彻底急了，周末加班发布声明，警告中国不要以大欺小。这次周末发生的南海撞船事件，可谓是我舰奉命撞击你舰的菲律宾版本。综合各方消息来看，这次宪兵礁中国动用了大阵仗，首先是中方出动了3艘数千吨的海警船，分别是4303件、3104件、5025件。然后还有数量不明的大型海上拖船，以及若干艘小渔船，可能是海军人员伪装的。然后在不知什么原因的情况下，菲律宾在宪兵礁的那艘特雷莎马格巴努阿号公务船突然起锚，开始机动行驶。有说法是当时中国的海警船拖船靠近，可能要拖走菲律宾公务船，所以对方才四处逃窜。然后在你追我赶数个小时后，无线电警告未果的情况下，我海警5205舰对马格巴努阿号进行了航路管制。结果马格巴努阿号拒不听从我方警告，也不转向，而是开足马力继续前进，试图逼迫我5205舰避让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5205舰坚决不让，毅然挡在特雷莎马格巴努阿号的前进航路上，最终发生了碰撞。有意思的是，菲律宾方面自己公布的照片显示，飞船体被撞出一个大窟窿，看起来又是一笔不菲的维修费用，菲律宾人显得非常委屈。对此，美国、日本、欧盟方面在周末加班加点发布声明，指责中国在南海以大欺小，对菲律宾船只采取危险行动，危及海上人员安全。欧盟宣称坚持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等国际规范，以及2016年所谓南海仲裁裁决，并支持伙伴国家行使合法权利。美国方面认为，这是中国和菲律宾在南海地区近期以来爆发的第3次撞船事件。日本则指责中国靠武力单方面改变现状。不过，美西方这些国家对于菲律宾的声援一直都是加油，都是说说而已，并不敢真正下场。他们叫嚣的越凶狠，越是证明一切反动派都是纸老虎，暴露出美西方的色厉内荏本质。根据央视玉渊谈天发布的照片显示，中菲海上撞船的时候，美军还派出一架 P8A 反潜巡逻机在旁边盘旋警戒，但是除了拍拍照，什么也没干。目前来看，南海的斗争烈度仍旧需要维持，不能太在乎美西方的一些所谓谴责。在国际场合讲对错和是非是没有任何意义的，拿到手里的利益才是真的。这也是为什么菲律宾脸皮如此之厚，坐瘫了仁爱礁数十年，还要企图在宪兵礁坐瘫的原因。借用一句网络流行语，就是我们的素质也有待降低，面对美西方和菲律宾的挑衅，不能过于保守。以后这样的海上撞击，我们不妨多来几次，海警船船体周围再加一层厚厚的防撞钢板，看看是菲律宾的脸皮厚，还是我们海警船组成的铜墙铁壁更胜一筹。